霸气小课堂开课了。每年的5月15日是全国公安机关打击和防范经济犯罪宣传日。说到经济犯罪，非法集资是其中危害较大的犯罪类型。不法分子设置非法集资陷阱，一般分为三步。第一步，画饼，编造高大上的投资项目，制造虚假声势，许诺丰厚回报，把你的胃口吊起来。第二步，投饵，在初期通过返点、分红等方式让你产生稳健收益的错觉，进而不断加大投入。第三，跑路，一旦不法分子吸纳到足够资金，就会卷款逃跑，让你血本无归。霸姐提醒大家，投资理财要选择金融监管部门批准的持牌正规机构，资质不过关的坚决不参与。投资前要冷静思考，对于吹嘘零风险高收益快回报的一定要高度警惕，护好钱袋，谨防上当。好啦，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。